这位小伙真是业界顶尖的水电师傅。遇到开关阀漏水的问题，他不急不躁，而是运用一招老师傅传授的独门技巧来解决。很明显，开关阀的接口处已经裂开，所以需要用到小伙花了几十年的时间伺候老师傅才学到的真传技巧来解决，可见它的珍贵和实用性。只见小伙将有机溶剂倒入塑料瓶内，接着放入泡沫，让泡沫全融化在有机溶剂内，这样制作出了一种特殊的混合物。接下来，小伙拿了一个玻璃胶的瓶子，将瓶嘴拆卸下来，放在可乐瓶盖上，用记号笔标记瓶嘴合适的位置，然后切割掉多余部分，将瓶嘴从盖孔穿过去，并用强力胶粘贴好。接着，小伙将刚才制作的混合物倒入瓶子内，并使用老虎钳使开关阀的接口裂缝稍微低一点，并用打磨机将开关阀的接口突出处打磨平整。然后将一个小1号的水管装入开关阀的接口处，再倒入制作好的玻璃胶。既然你都看到这里了，老话说得好，点个爱心是情分，不点是本分。小伙每天起早贪黑努力搞创作，着实不易。相信帅气和美丽的你不会为这样的小伙吝啬一个赞的。大家的支持就是我们持续创作的动力，万分感谢。如果让你给这个维修开关阀技巧打分，满分100分，你会给小伙几分？有喜欢的请关注加收藏，我们下期见。